飞机。大家好，我是古妮莎，每天的工作是和这些小可爱们一起打交道，这是我每天工作的地方。我每天根据狗狗的情况和主人的需求，推荐他们适合的产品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想给我们家猫咪买点吃的。看，好好看呀！它长得有点瘦，感觉。小猫咪，我看看你的眼睛。这还有你的罐头。你家这小猫咪挑不挑食呀？挑食，特别挑食，所以它瘦的话，对。对。但这个挑食的话，你可以买个这个。我还负责我们这边宠物质量工作，这是我的同事小郭。给我这狗狗买个驱虫药。你这个狗大概多重？狗15斤。这是体外驱虫药，可以滴到大背部的。那就滴那么一点点地方的话，其他地方没有怎么办呢？这个是皮肤它自己会吸收的。我从小时候就喜欢猫啊、狗啊这种小动物，所以我学的这个动物医学专业，我是塔里木大学毕业的。它名字叫茄膏，茄膏是新疆人比较爱吃的糕点，因为它长得可爱和甜蜜，所以给它起了个这个茄膏的名字。哎呦，哎呦。我在这里工作半年了，有很好的收入，而且给我办了个社保。这里也有我的学长和学妹们。它比较粘人，还比较爱吃素。花砖，花砖砖，能把自己喜欢的事情做成工作，我感到很幸运。